是田谷区，是东京有名的富人区，属于繁华近在咫尺，但居住却静谧的区域。到达涉谷等商业氛围热闹的地段也是十分方便，因此是田谷区的土地是非常具有投资价值的。今天我们看的为是田谷的两栋相邻一户建，这两栋是一起卖的哦。第一栋的土地面积 52.21 平米，建筑面积 103.55 平米，第二栋的土地面积 55.20 平米，建筑面积 57.13 平米。徒步至田园都市线，石靠大桥站8分钟，三轩茶屋站也仅10分钟左右。两栋的购买价格为1.18亿日币，约合人民币915万。今天看的一户建因为暂时无人居住，所以没通电，先带大家看下第一栋的外观，看起来还是非常简约的。进门为下沉式玄关，右侧鞋柜，穿过走廊为一个超级大的客厅空间。这一空间内设有两处收纳柜，当然也可以隔出来作为卧室使用。一楼还有个卫生间与洗面台。上二楼后，首先看到的是一个合适的落地窗，接连阳台也设有衣物收纳空间。二楼还有一个简易厨房，厨房空间还贴心设计了小窗，当然二楼也有个独立的卫浴空间，浴室和卫生间都设有窗户。再上三楼看看，三楼为超级宽敞的卧室空间，采光超级好，并且有一整面的收纳空间，再多的衣物也不怕啦。第二套一户建，我们就给大家看下照片。一户建内一样有合适的房间，也有西洋式的一般卧室，当然厨房、洗浴空间等都是有的。对这两套一户建感兴趣的小伙伴们，请联系我们哦。